转过来嘛。哎，是真笑的了。小客户不会再坐起了。听到你听懂我，我可能有点尴尬。那又收口了。那个饲养员在吗？喂，我饿了，给我弄碗蛋炒饭过来。你听到没有？我饿了，还没到饭点呢，再忍忍啊！我去你的，新来的，敢这么跟我说话？知道我是谁吗？啊，我可是国宝，我看你是不想干了你。Bring that ass back like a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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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oom.那个吃不呆啊，找了找了，听懂了，还是有意思。谁年头没得到真本事，都不好意思说自己是国宝。今天我给你们展现下我真正的实力嘛，你们看好哈。哎呦我的妈！啊！哎呀，难过掉下去了嘛！我生气了，生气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啥，哎呀啥，咋的了？不来了，下不来了，我不来了，我不来了。你想让我滚好吗？对，我就滚嘛。你想让我回来，哼，对不起，我已经滚远了。哎呦这别浪费了，你这么脚干净。啊，咋了咋了，行动啊，还是有意思。哎呦我的妈，在美食面前我无法自拔，却被我妈截胡了。哎呀乖娃娃，你给妈妈准备的笋子好香哟。哎呀你太孝顺了。
准备好了吗？住手！住手！你个爱吃豆的，你竟然在这吃独食！你个没良心的，我打死你！打死你！打死你！哼，不理你了。我说过多少次了，烫头发这个事儿，你不要看着别人烫的好看你就去烫。你的脑袋这么大，脸这么圆，烫了也不好看。这是什么？你这是天生的？那个天生这么潦草吗？哦，就像假的一样，你动一下。噔噔噔，萨拉卡多拉米奇卡波拉比比比巴迪比布。哎呦，哎呦，我还第一次见熊猫爬树的，哈哈哈哈。哎呦，那爬树爬得好啊！哎呦，那爬树爬得好。它很会爬呀，要摔下来喽。超跑，脖子都看不到了。啊啊！哎呦我的妈！起来上班了、啊、糟糕，偷懒被发现了，赶紧起来营业。好了，营业完毕，晚小小小可爱，小小小可爱，这次点了一块巧克力松饼，还有一杯香气四溢。熊猫一定是心疼我们的门票钱，永远相信今年上班的大熊熊。来儿子，妈妈抱。哎呀，让妈妈好好稀罕稀罕你啊！哎，你别闹腾，哎，你别闹，你闹腾什么？你走吧，不要你了。哎，上哪上哪？过两年我再生一个。举起你的右手，预备抱腿，跟上我的节奏，摇摆你的身体。叫饲养员，我饿了，你能不能撒楞的给我整点吃的？这盆我都敲一宿了，你瞅瞅我这黑眼圈都多大了，你再不来我都看不见你了。
么多地方，你说你坐哪儿不好啊？你为什么偏偏选这个地方坐？